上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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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卡了卡了，红了，我也红了，我也红了。哎，我绿了，我绿了，我绿了。你是绿了，你是绿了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二集。丽丽，我发现我最好兄弟的女朋友在跟别人搞暧昧哟。那你应该赶紧告诉她呀。不知道怎么说哟。我觉得男的条件应该也挺差的吧，要不然他女朋友怎么闹出这种事儿啊？原来你是这样想的哟。哎，我觉得你有点奇怪。哪里奇怪了哟？你为什么每句话都要带一个哟呢？因为我想告诉我那个好兄弟哟。你别笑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三集。丽丽，我最好的朋友被绿了怎么办？啊，也太惨了吧！你赶紧告诉他呀。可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说呀。你暗示他不完了吗？可我暗示他也不明白。那你这朋友也太傻了吧？你也是这样认为的？你别笑。买点狗粮吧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四集。哎，丽丽，我最好的朋友被绿了怎么办？我去，那他一定长得挺丑的吧？你赶紧告诉他不完了吗？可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说呀。你暗示他呀。可我暗示了他也不明白呀。那他不活该一身绿吗？你也这样认为的呀？你别笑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五集。哎，丽丽，你最好的朋友被绿了，你该怎么办啊？那还怎么办？你赶紧暗示他不完了吗？哦，暗示啊！哎，你看我送你的被子怎么样？挺好，挺舒服的。就这色儿怎么那么绿啊？绿啊，绿挺好啊。这你别笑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七集。哎，丽丽，你看书看多，你告诉告诉我，我最好的朋友被绿了，我该怎么办？叫你平时别老看漫画吧，你当然是暗示他了。哦，暗示，暗示。你老看我头顶干嘛？哎，没事，看书看多了，护护眼睛。这你别笑。朋友被绿怎么暗示？第六集。哎，丽，我昨天新交的女朋友。这么巧，我昨晚也新交的女朋友。哎，你知道吗？我这女朋友腿贼长，贼白，贼好看。那你快给我瞅瞅啊。哎，这鞋怎么跟我女朋友一样？哎，这衣服怎么跟我女朋友一样？这脸怎么跟我女朋友一样啊？这你别笑。